嗨，老公。老婆。老婆，我今天特别到愉悦烧肉去帮你外带他们的松板猪跟前泽雪花牛哦。哇，他们家很有名哎。哇塞，好香哦，而且还是热的耶！谢谢老公。Tomorrow。嗨，老公。老婆。真的好冷哦。今天又特别帮你外带了愉悦烧肉的，还有你最爱的炉端烧海鲜哦。哇，谢谢老公。3 days later。这家烧肉真的很好吃，真的。今天你怎么没有打包外带？平时你都会打包外带给你的小狗狗吃啊。今天这么多，你应该要打包外带给你的小狗吃。